我的天啊，这绝对是我见过游戏史上最卷、最爆炸的福利活动！全熊全皮肤免费送。作为一个以玩家体验为中心的 MOBA 手游，《决胜巅峰》为迎接国服玩家，官方贴心的表示，即将上线的首赛季就要给玩家们解锁全70名英雄和全130款拥有皮肤的超大福利，而且免费获取，永久使用。掐指一算，这成本相当于超过5位数了，真的不敢想象。对比其他多数 MOBA 新游在首度热度顶峰还在推出限定皮肤以及抽样机制活动的时候，而《决胜巅峰》则人手一份，坚持玩家至上原则。所以为什么官方会有这么大格局和底气呢？因为在海外市场运营了8年，海外的用户基数大，流水收益比较稳定，而且也是抖音认证的 MOBA 手游，背后的靠山毋庸置疑了吧？另外，《决胜巅峰》在国外还被 TGA 提名了最佳电竞游戏奖，也是唯一入选的 MOBA 手游，也是国外的最佳，含金量真的太高了。但由于这款游戏都是海外玩家在玩，国内经验可能不够，错失了今年的《决胜巅峰》电竞世界杯。不过国内的 MOBA 手游市场也是数一数二的，在亚运会拿过金牌，所以作为自研产品肯定是不甘心的，因此官方才在 MOBA 市场举一波大的福利，尽快拉起中国玩家的游戏水平，能更快的融入到游戏轻松上手，为以后参加更高的电竞赛事，一起见证我们中国 MOBA 的伟大力量吧。